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北美王机长杰瑞的机舱第一视角。今天和大家来探讨一个飞行领域非常忌讳的一个话题，或者说是有时候遇到可能无法避之不及的一个话题，就是鸟机。这是在今天的这个视频中呢，会看到我的一个亲身经历的一次，在我现在飞行的这个机型里的遇到的离鸟机最近的一次体验可以带大家去感受一下，当鸟真的一群鸟，而且不是一只鸟，一群鸟向你袭来的时候，是一种什么样的压迫感在最后的影片中会让大家一饱眼福所以在看到最精彩的片段之前呢，和大家来探讨一下鸟机这个问题。鸟机其实在飞行过程中还是蛮常见的，尤其是小飞机来说，因为小飞机普遍飞行高度比较低在低高度飞行基本上都是鸟儿能够得着的高度。但是像我们这种飞机呢飞行的高度基本上在16万英尺到22万英尺之间，在巡航的时候那么其实对于我们来说更危险的是在起飞和降落阶段。起飞和降落阶段同时也是飞行员最繁忙的时候，90%的注意力是放在飞机的操控上，以及飞机起飞后的这个程序的完成上，以及检查单的完成上。那么在这么关键的阶段呢，突然间来了一只鸟，或者来了一群鸟扑面而来，那么其实这个压迫感是很强的，需要真的很考验飞行员的反应和决策能力。那么当遇到鸟机的时候呢，处理的方法基本上就两种，要么迎头撞上，要么躲避。那么可以看到现在加速起飞有了正爬升率之后呢，我们已经抬轮了。其实现在的高度距离地面也就是50到100 feet 左右。我们下一个检查单的目标是收襟翼是在400 feet 左右。那么也就在这个时候呢，很快将会看到有一群鸟出现在我们的面前。当我们看到那一群鸟到鸟掠过我们的飞机上空的时候呢，其实也就不到2秒钟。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告诉我的副驾，当我们看到鸟之后，我们同时喊出了 bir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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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鸟3声，然后我让我的副驾保持住当前的飞机的姿态，继续爬升。因为在当下的情况下，我判断呢，我们是会和这个鸟擦肩而过，并不会撞上去。但是真的非常非常的近因为另外一个原因我们不去做躲避，是因为400 feet 的收襟翼我们还没有到400 feet 的收襟翼，那么也就是我们在200 feet 到300 feet 之间，其实是离地面非常非常近。如果做大幅度的调整，其实对飞机的安全是非常非常不好的一件事情。所以没有撞到很幸运，然后我们就继续进行下去了我们剩下的旅程了。那么在这里，王机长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起落平安，希望大家也能从我们的飞行的视频故事中呢，也能学到一些对于你来说有帮助的经验。祝大家起落平安，我们下期再见。